他乡里跨过冰雪的疆界，踏着长路与短街，始终靠紧我，不怕风霜，阻是这双旧白皮鞋。想起爸爸，将粗线每步每针的紧带来做这鞋。交给我沿路穿戴，一走数千里，风雨中冲晒，现在皮鞋已全坏。想起故乡处苦干的爸爸，亦已经日渐年迈。梦里又再遇见故乡里的街，老爹两手颤抖布鞋，没法为你奉上蛋糕饼一块，老爹你竟算我乖。打仗日声再响彻小界，每一下都扣于天涯。爸爸爸爸，我知我所欠的债，我总会归到这界。爸爸，你可会手里的针线，现在无力再紧拉。爸爸，你可会不懂得辛苦，没法将皮鞋来卖？我很清楚，当初你以热爱牺牲的心来做这鞋，交给我沿路穿戴。一走数千里，风雨中冲晒，现在皮鞋已全坏。想起故乡处苦干的爸爸，亦已经日渐年迈。想起故乡处苦干的爸爸，亦已经日渐年迈。